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刘勋彤，欢迎收听听了才知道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跟大家讲的主题是一个揭秘题，我们要揭秘董事会里均阶都是满天星的退辅会的企业。那我们有两个部分，第一个是呢退辅会转投资企业的大盘点，第二个呢我们要讲一个很神秘的家族，是朱家瓦斯江山的传奇，还有呢也是属于退辅会企业的新兴百货的转型。那有兴趣的听众跟观众朋友们呢，记得要看到最后。今天我们的来宾是财讯双周刊的副总编辑陈雅杰。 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陈雅杰。好，非常欢迎雅杰啊，支持最懂投资的财经媒体，欢迎您加入我们的频道会员，一起追踪政经趋势还有产业状况，成为我们财团的一份子。每月最低只要300元，就能够赞助我们财讯呢继续为大家带来精彩的内容。那您也可以订阅财讯的频道，并把我们的节目分享出去，谢谢大家。那个雅杰，我们先来进入这个第一个主题，就是说我们要盘点一下这个退辅会的转投资企业。其实大家一开始看到这退辅会三个字，觉得离我们好像越来越远，好远哦。对，如果家里没有荣民啊的话，可能真的会觉得退辅会跟我们什么关系、啊、是会觉得很远，可是看进去以后真的觉得蛮有意思的。那你先帮我们解释一下这个退辅会的历史背景好不好？退辅会其实是一个是行政院底下的一个政府单位嘛，就好像什么经济部啊什么财政部啊这样的一个、一级的政府单位。这样的政府单位呢，其实在世界各国很多地方都有，那包括什么美国啊、英国啊。那可是台湾比较特别的一点，就是我们甚至于退辅会它还透过了所谓的安置基金，当年转投资成立了非常多的企业。那这个就是在其他国家没有看到的。那因为在其他国家他们大概都是政府编预算协助这些农民的生活，可是我们这边的话呢，就是所谓的安置基金，就是当时因为台湾在国民党政府撤退来台湾之后，有一段时间其实我们是靠美国的援助。对，那他们的援助很多方方面面，包括退出役官兵的这一块。那我们后来就是在美元结束之后，我们把剩下来的美元的钱呢成立了一个安置基金，那就是用来安置这一些退出役官兵。他之所以成立基金呢，你就要维持这个基金的规模，你不然有一天会坐吃山空的。所以他们就用来转投资了很多事业。那刚好因为那时候也是战后百废待兴嘛，所以就投资了很多生产事业。当年最早的时候包括什么饮料工厂啦，什么制药的工厂啦、塑胶工厂啊，什么退辅会都有去投资。在最兴盛的时期呢，其实退辅会旗下的企业有100多家，它等于几乎是台湾当时最大的财团企业集团。100多家，对对对、那可是后来整个经济环境的一些变化啦，那包括就是说因为早年我们可能还可以比较保护主义哦，可是后来因为我们都要国际化啦，又要加入什么 WTO 世界组织啊，这些企业一直在转型升级的情况之下，然后再加上就是我们又有政党轮替、不当党产的处置等等的问题，然后所以这些退辅会的股权呢慢慢释出来，然后很多就渐渐民营化，或者是说不具经营的成效的呢就关厂关掉等等的。那现在的话还剩下20多家，最夯的时候大概1980年代可能是有100多家、现在慢慢缩缩到29家。对，在退辅会的资料看到的是有29家转投资企业，但是其实有一些呢股份其实也都不太多了。我们这次特别列出来的是25家有持股还在 10% 以上的股份。那这29家或者你统计超过10%的这25家、他们的公司的名字可不可以举一些例子给我们听？我们大家可能都不清楚。其实退辅会企业有一个民间的代号，民间的称号就是所谓的新自备企业。那当时就是因为希望就是这些企业能够欣欣向荣。欣欣向荣，哦，是欣欣向荣的心嘛。所以就是用这个最简单，像我们知道新兴天然气、新兴客运，除了这个新兴这两个字之外，那像瓦斯事业里头啊，它可能还会代表当地的地方特色。比如说在基隆的退辅会投资的瓦斯公司就叫新隆天然气、对，然后台中的叫新中天然气，那高雄的就有新高跟新雄。所以他们就是几乎都是有新这个字开头，所以我们就叫它新自备企业。对，其实在雅杰写这个专题之前，我也知道新兴百货是退辅会的，因为就在我们财
训的附近嘛。那我缴的那个费用，新湖瓦斯，我也是后来才发现，新湖瓦斯原来也是退伍会他们这个新自备的这些，就是看了这个文章，我觉得非常的有意思。可是呢，我们现在要回到一个正题，就是说，刚才我们一开始讲说，他的董事会里是满天星，会不会让人家又觉得这是又是一个酬庸的这个位置呢？我觉得，他的确长期以来会受到一些诟病，那可以从几个方面来讨论啊。当然，因为退辅会他本身是大股东，他的确有权来派董事长或总经理，特别是这个10%持股以上的公司里头，退辅会他都可以派出至少董事长或者是总经理其中一位，这合理，对，这是合理的。问题是在于，就是说这一些董事长或总经理呢，他们是不是真的适任，这是一个问题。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，他们的更换真的非常的频繁，基本上这些董事长或者是总经理的派任的参考人选呢，都是来自于国防部提供的退役将领的名单，基本上就是要有信心，就是军界要有信心，就是他们会觉得说啊，这些是国军优秀人才，但是他们现在已经军事体系已经没有办法再更上一步，我们要怎么利用他的人力，然后对国防部呢，他就会来告诉退辅会说快快快，这些都是好人才啊，那所以呢就变成说这些退辅会的企业呢要打开大门，让这一些肩上挂着信心的将领，对，有位置坐，所以就变成说他们的把人代表更换的都非常的频繁，在三年一换。我们以上市柜的1700家公司好了，对，很少很少有公司是三年换一个董事长。三年有点麻烦，第一年熟悉，第二年规划，第三年又要准备卸任交接了。对对对，没错。然后所以就变成说，很多长期的经营策略呢是没有办法延续的，而且其实不只是董事长，他们是连法人代表都常常在换，其实花费了很多的隐形成本。我们采访到一个名股的代表，他开玩笑的说，就是说常常有机会认识新朋友啊，都是军方来的新朋友，可是另外一方面就是，那你说这些新朋友交一交稍微熟悉一点就又换人了，那你说这个公司到底是要怎么样才能经营的好嘛？其实我相信这些将官们都有他们非常独到非常厉害的地方，是，只是说就像你刚刚讲的，其实产业跟军方那是两种完全不同的文化。没错，这次在采访的过程中，我也有访到已经卸任的离开新自备企业的董事长级的人，也就是将官们，对，然后那我们也有采访就是退辅会的政务副主委李文忠先生，那他本身之前是国防委员会的立法委员出身，对，所以他也非常熟悉这一个系统。我们归纳的结果是认为，就是说他们大家都认为说，我都可以带兵打仗的人，管理军队跟管理企业那是两码子事。 对，我们会觉得是两码子事，可是他们会觉得说，我管理过军队，我就有能力管理企业。其实观念上的差异就是，军队讲究的就是你要服从，是遵守纪律，对。可是企业产业的脉动是非常快速的，对，你要有非常快速的应变的能力，而且你也要能够看到更前瞻的市场的变化，或者是技术的演进等等，然后你要及早做准备，对。但这些东西呢，其实在成平时代的军队是没有在应用这样的思维的，对，所以就是从整个你的 mindset 就是不一样。第二个就是他们对于预算的观念也不同，比如说同样是一个单位拿到一个1000万的预算，如果是民间企业的话，他是要你拿着这1000万，你去赚更多，你一定要给我赚个两倍三倍回来，对对 对, 对。可是呢，如果说是官股的代表的话，通常他们都是我现在拿到1000万8000，我想办法把它花光，然后明年要到更多。对，那有一点我没有在这一篇文章特别强调，就是说，其实从一开始退辅会他们成立这些企业的目的，对，盈利呢，其实反而是其次，他们的重点本来也就是要安置荣民。对，所以其实对于这些董总啦，他们的 KPI 来讲，除了就是说经营的绩效，当然你不要把公司搞到亏，这是一回事。然后另外就是他们的确就是要禁用退出役的官兵，让他们有安稳的生活，对对对、就是、就是提供他们就业的机会的，这个也是他们的 KPI 之一。我们会特别觉得说，这可能是值得批判的一点，就是诚如我们社长常常在讲的，企业的经营只有一个责任，就是要创造获利，对对，就是要为股东带来利益。但是他们现在呢，显然是排序有一点弄错了，所以就变成说，我们看到的这25家的企业里头，我们从5家有挂牌的公司比较容易比较，因为他们有股价有市值的变化什么来看的话，他们在经营绩效的 ROE、ROA 这些指标上，其实除了名股主导的像新雄啊这样子的公司之外，其实他们的经营绩效都不是太好。
所以等于说，如果我们用经营绩效来看，他们其实大部分都排在中后段班。我们用这种一般，我觉得你刚刚讲的其实重点有一个很大重点，就是军方的人可能在作战的时候，他的作战能力很强，可是他现在成平时代，你刚刚讲了一个重点了。成平时代除了那些攻击来扰台之外，那其实那我们产业界每天都在作战，对不对？我们每天就像我们财讯一样，新闻每天变，我们就每天都要讨论，每天在那边改，然后每天要去问很多的人，感觉都是完全不一样。所以他这其实就是一种根本上的差异。上的差异，对，那我们当然不能以偏概全，我还是相信他们有好的人才，只是说可能很多地方需要改变一下哦。现在的问题是，即使是好的人才，他也只有三年的时间。对，三年也有极特殊的例子，有人是加了两年的。所以也就是说，其实，在退辅会的主委上，他还是有相当的人事权来决定。但其实五年，我觉得也不算长。不过我相信，如果说慢慢假设有人四年、五年开始做得很好的时候，我相信退辅会也会改变的。我觉得他们可能也有一点父子骑驴的为难，就是说，如果做得久了，有人就会觉得说，你就是霸占这个区了。就说霸占肥缺，觉得你好像对霸占肥缺这种酬庸性质，其实有些人是真的很认真在做事的。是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就是不一定要设这样的时限设的那么死，而是根据绩效的考核，如果说他真的就是做得很好，那我们就让你继续表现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进入第二个部分，就是说我们刚讲的是一些问题点，但是我们还是有一些做得还不错的。那我们现在举两个最大的例子。刚才你讲到一个重点，就是说新自备的瓦斯公司是退辅会里面最大宗，看你列出来有15家。可是呢，这其中经营的最好，你刚刚讲新雄算经营的不错，所以我现在要请你介绍一下，就是我们这个很神秘的经营之神，藏在苗栗民间的朱坤图的家族。那你要不要帮我们先介绍一下？朱家其实他们因为真的这么多年来非常低调，但是其实他们在瓦斯界是非常有名的，大家甚至于称他为天然气经营之神，不是没有道理。天然气经营之神，对对对，因为呢，其实最早是。在1960-70年代的时候吧，那时候开始要大量的普及瓦斯管线啊什么的，然后呢，就是说要让退辅会来负责这些区域的瓦斯事业的营销。那当时这一些企业的成立呢，大概是会分成，就是有三分之一退辅会持股，然后三分之一是当时的国民党党营事业，三分之一就是地方人士。那这些地方人士呢，几乎都是什么政界大佬，特殊的例外就是朱家，朱坤图老先生，他其实就是一个苗栗乡下客家的小孩这样子，然后就是非常喜欢赚钱。然后后来他就发现政府开始在大兴土木，那时候有开始有什么十大建设什么那些，对，各项大的建设，然后他就又回家开了营造厂。然后他在营造厂然后接中油的生意的时候，就发现就是说，哎，接下来要做瓦斯，政府现在要开始推，就跟民生有关的，对，然后瓦斯这个不只是民生必需品，然后连工业制造业也都有需要，对，所以他就觉得说，那我一定也要来开瓦斯公司。那你要开瓦斯公司，你就只好去靠拢退辅会。然后终于在彰化要成立新彰天然气的时候呢，有了一个入股的机会，这个是他的天然气事业的起家。拿到了新彰天然气之后，后来就又陆续了再拿到了其他的几家公司，然后再趁着国民党党营事业事股的时候，国民党那时候把新南跟新雄是亏损累累的状态，所以是很低的股价释出他们的股权的，然后他就都吃下来，然后现在他就完全就是掌握了这几家的那个瓦斯公司。所以大概退辅会你刚刚讲的15家，他大概掌握了里面的几家？对，如果说根据2022年就是退辅会提供的资料里头呢，2022年这15家的瓦斯公司合计的营业额大概是380亿。朱家的部分的话，那就是有包括新彰、新南和新雄三家，光是这三家就大概拿下了40%左右的营业额。而且他应该经营绩效也比较好吧？是啊，所以刚才我们在讲就是新雄，刚讲是营收嘛？对对对，以我们的数字上来看的话，我们就讲新雄好了，他的 ROE 都是在15以上，每一年的 EPS 大概也都有2块3块，然后配股也都非常的稳定。那请问一下，在你访谈的过程中，你调查的过程中哦，他到底做对了哪些事？第一个就是他真的就是会强调绩效嘛，他的人呢是不会闲着，跟我们一样从来没有闲着啊。对，他就是非常的讲究，就是说他投入的每一分钱就是要有一定的效益之外，他也很会用人，至少在新彰、新南跟新雄这三家公司的董事长跟总经理都是朱家的人。
就一般说我们退辅会如果占了大股，他没有董事长，起码有总经理，但这三家全部都是朱家的人。朱家的人，对。然后因为现在都是他三个儿子在接班了，然后也有就是朱家的专业经理人。那朱家他们有一个应该说在业界啦，大家都知道，就是他们其实是对员工很大方，他们呢有投资的机会是会让员工参加的，因为他们也有做房地产做营建，所以像一个好的建案的话，他们也会让员工一起投资，那你就会觉得说哎，这老板就是都一直有在帮员工创造利益，所以向心力好，所以他们也会留下来，就是你可以一直累积这个经验。所以整个朱家的事业版图到后来扩得很大，尤其是在新雄的这一块，那因为现在新雄投资范围非常的广，这一些都是当年新雄栽培出来的老陈在帮他做的，通常这种员工也是股东的情况，对，他也是老板啊。其实他就会更愿意投入，是是是，对。那可是呢，应该说在你写这篇文章之前，其实我们大家都不太清楚有这样的一个家族，他非常的低调吗？他非常的低调。我去参加新雄的股东会，还有见到老先生，看起来他就跟路上的老先生没有两样。对，91岁。然后他到现在呢，还住在他新竹的老家。嗯，对，就是他也没有像人家去住豪宅啊或什么的。他的就是新雄的董事长，他最小的儿子，上柜公司的董事长，对朱文煌来讲的话，我在几个他的相关企业的公开场合试着去跟他聊天，他也很客气，就是换名片 OK， 然后要聊天，他就说有什么问题你就问我们的专业经理人，我不受访。因为公司都是他们真的在实际营运，他们比较清楚，不要问我。很低调又很务实，有专心经营的一个家族，就是了，确实是这样。是，好，那我们刚刚听完这个朱坤图家族的这个故事哦，那我们再讲到退辅会的新自备，还有一个就是我在我们财讯附近的公司，对，财讯附近有个新兴百货。我们在投资市场每次讲到新兴，就只讲到那一栋楼的资产价值，可是现在真的很奇怪，就是真的经过你会看它最前面那一间，就是在马路边的那个就可以看到一个店面，军服。其实自己也觉得很奇怪，我当时经过想说怎么会有人想要去把军服放在百货公司的这个柜位，对，就觉得很奇怪。可是后来发觉我们的同事还真的有人进去逛，对对，有同事说是真的是会进去买东西。对，那这个原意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其实我们会觉得哇好好奇怪哦，怎么会这样，有一些有点违和感。对，但这其实是现在的这个董事长，游董事长他的创意。这个游董事长他本来是一个空军少将，被派任为那个新兴的董事长之后，他也知道大家一定会质疑，就是说你懂百货吗？嗯，对对。其实这个董事长非常的有趣直朴，我真的要说他讲话也很直接，他当时就直接讲说军人哪懂什么百货，军人只会杀人放火啊，还会干嘛呢？对不对？但是他是玩笑话，不过就是的确他也晓得他会面临的质疑。对，他就第一个要让大家知道他的决心嘛，所以他当时就决定要住在公司里24小时待在这边，我就跟公司共存亡的那种，拿出这样的精神来好好的学我要怎么样经营这家公司。就发现就是说这个公司其实说穿了他也就是在当房东，就是包租公而已。对，他就是个包租公，就把他的柜位想办法的每个月收到租金，这样也就 OK 了。但是他当时还碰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说百货公司的营运方式是包底抽成嘛，其实你也要让柜商的营业额好，对对，你才能抽得多。嗯，所以他也想要就是刺激了你的营业额。第二个就是说其实新兴百货本身的人力呢也老化，所以他就觉得说应该要增加他们的自营柜位，这个部分的营收就属于我们自己的嘛，那我的人也可以派在这里。所以呢他就是引进了这个国军的军服提领处，因为过去国军军服提领处是有固定的通路固定的据点的，他就去跟国防部申请要在新兴百货也可以拿得到军服。拿得到军服的同时就是还有很多周边的军用品，就是可以自由贩售，当然不会包括武器子弹什么的一些东西，对。可是就是比如说像军中的一些口粮啦，对，食品啊，或者是说那个小徽章啊，对啊，小徽章啊，小配饰啊，这种东西啊，那真的就是会有军事迷去看，就顺便消费了。那或者是说光是国军本身，他如果去那里领军服，比如说带着家人，他就去领了军服，顺便看个电影或者超市买买东西，留下来吃个饭，有机会走进去，是就增加了消费的机会。是，那还有没有其他的很特别的？这个部分之外呢，我们在现在在新兴百货里面，你还会看到有一区呢卖的是他们退辅会的农产品。对，那因为其实有很多退役的军人，他们其实就会回到家乡转农做的，对，就成为小农。对，这些小农，你看他们都在山上什么？如果说他们的东西要拿下山来卖，
是不容易的，这样的做法就是帮他们增加销售的机会嘛，等于是间接的照顾了这些转农的退役军人。因为退伍会下面有五大农场，军转农的这个部分呢，你可以把你的产品呢挂到农场，然后农场呢再拿来行星来卖。其实退伍会下面有五大农场，这又是多了一个历史背景的故事，不是只是只有赏樱花或者是什么对的时候。对对对，好，那所以我还记得你提到一些他有跑到旅游去哦，是，对，就是因为有这五大农场嘛。那我们知道武林农场不是樱花季的时候，对，根本就是人山人海，是，甚至于或武林农场里面你要订个住宿都很难或什么。那现在就是说，你如果成为星星百货的会员的话呢，那他们现在就有这种一条龙的方式来帮你安排去五大农场，包括就是交通啦、住宿啦等等，他都可以帮你安排。OK，听你讲说这个少将退伍的董事长，他好像为了展示他的决心，都睡在百货公司里面。对呀，他就强调我就埋锅造饭。他说的也挺有趣，就是军人再怎么样，他可以展现他强大的学习力，他强大的意志。对对，意志力跟坚韧不拔的个性哦。对，好，那透过雅洁你刚刚讲的这些案例哦，我们就知道说，其实退伍会它有它一些历史背景，也有一些它可能过去难以抛掉的包袱，所以有很多让我们诟病的地方，包括这个董事长三年一任这样，这个太短的，这个都可能有改善的空间。不过你也讲到了，就是说比如说这个瓦斯的经营之神朱坤图，他把他这个吃下来，然后他好好的经营，其实告诉我们说有心就会成功。那第二个就是星星百货的案例，就是告诉你说其实你只要有改变就有机会。我们不敢说它一定成功，其实就是它不管走旅游或者农场啊、农产品或者是军用品这一些，可是你可以感觉到说只要你愿意去做，大家会看到一个改变。那我们就来看看，拭目以待，说这些改变只要有心，我觉得还是有机会可以往成功的方向而走啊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回到我们的财团，在听了才知道第156集，我们的题目是共机扰台要花人民多少钱呢？反制中国的威胁，台湾军工股火力全开，打造 MIT 无人机战队。这边有一些留言啊，我们先来念几个。一个是财团 Life Looker， 看这集轻松增加了很多军工航太的产业知识。没错，这也是我们财讯想要让大家知道，就是说我们其实很认真在做这些的准备，那也希望给大家很轻松的得到很多的产业知识。那第二位是 Fumi Box 手机音乐素人，他说年底台湾有一艘无人潜艇即将完工，台湾应该要发展智慧无鱼雷水下无人机哦，好，是，其实就是我们有讲到，就是说关于这个无人载具，或者是说各种现在远距的操控的这些技术，其实台湾真的是有机会的啦。对，如果说就军工的部分的话，当然我们还有很大的空间。其实台湾还是有能力、有财力、有人才，只是说要大家怎么样，很把这个资源集中使用，好好的运用啊。那最后一个还有一个财团。John Wayne Shen 他说无人机、无人舰、无人潜舰、激光炮都是台湾应该着重发展的项目。这些我没有完全都懂，但是我相信我们都可以做的。我相信这个说的都是对的。那雅洁你有什么想法吗？对啊，就如同我们刚刚在讲台湾在感测，对不对？然后 AI 什么相关的供应链里面都扮演那么重要的角色，其实自己要来做到这些东西不那么难。我觉得比较主要可能就是成本的问题啦，但是这个在技术精进之后应该也都是可以解决的。是，好，感谢大家收听今天的节目，也谢谢雅洁的分享。那如果你喜欢财讯的内容并愿意支持我们，欢迎加入我们财讯的频道会员，成为财团的一份子。听了才知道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，拜拜。